老婆，我饿了，今天吃点啥呀？现在小龙虾最肥了，今天给你做龙虾宴，是多少小龙虾？15斤。那一定很贵吧？不贵，1斤500克。是轻描淡写告诉你我的愿望，也给你千言万语都说不尽的目光。这世界总有人在忙忙碌碌寻宝藏，错过了浮世骄阳，也错过人间万象。古城里长桥上，人如海车成行。你笑得像光芒，蓦然把我照亮。开饭！龙虾宴，这个是冰雕小龙虾、蒜蓉小龙虾、麻辣小龙虾、双虾开口角。那个汤我还特地给你过滤了一下，吃起来更爽。魅力很。来，龙虾串，谢谢我老婆。哎呀，我的天，我都不好意思吃了。你弄那么多，要吃就吃过瘾。你现在减肥，难得给你做一顿。哇，这个面绝了。老婆，你对我也太好，这是剥好的。我忍不住。来，小肥饭来了。这个绝对符合你的胃口。这里面是什么肉？猪肉，但是我放了小龙虾料哦。绝！我感觉我这个形容词有点无力了，小猪。就这一道菜，你可以拿出去开一家特色餐厅了。真绝了，老婆。老婆，你那个龙虾烧的真是绝了。哇，这个面香，龙虾香，小肥蒜香，它这个香味一下又升华了几倍。荔枝酸奶冻，对，这个荔枝好鲜甜啊！老婆，现在荔枝还没上市，应该很贵吧？不贵，现在不是天猫618嘛，可划算了。上淘宝100亿补贴超级狂补日，大牌爆款来袭，万件加补，全网低价。这个618我选猫更省。老婆真是勤俭持家，会过日子。这个黄好多，哇，这个肉，给我了吗？给你们，老婆。我跟你讲，其实我那几个兄弟可羡慕我了。羡慕你啥？羡慕我能找到这样的老婆，真的，不止给我提过一次，说你小子怎么运气怎么那么好啊？我们怎么找不到这样的老婆？我说你没这个福分啊！低调点。